何卫芳的螺蛳粉煮好了，这回的活动不一样啊！一包经典原味的，跟那个加麻加辣的9包，然后带3包咱们这个腐竹啊，这腐竹一包是20克，然后里边有这么2片，有这么2大片，老合适了。平常咱们买一桶泡面的价格就可以买一包螺蛳粉，而且比泡面好吃，量大料多。就看看，来一口。谁能不爱？2种口味，每一种口味都好吃。来个大腐竹。金豆，说起的椒麻贡菜，哎，我吃鸡蛋干嘛？又麻又辣又脆。发2包，每包是300克，2包有1包辣椒油，送1包辣椒油。使者道的香酥带一段，来货了。年前咱们拍过一单的，后来想拍，尝着挺好，后来想拍，人家没货了，来了。我这是一袋的2页，3、4、5、4、8个，有大有小，掐头去尾。这一袋是300克啊，29.9，给咱们到手3袋，比自己做都合适，而且人家这个味儿做的特好。到家，用平底锅煎一下也行，然后用油炸一下也行。我用空气炸锅炸的，老合适了。咱们自己买那个带鱼，生带鱼还10几块钱1斤，自己做自己炸好了又麻烦，这个10块钱这么一袋，做好多合适。我这几天没带那个收音麦，如果带了，你就能听见那个可酥可酥的声音。很多人说为什么带麦呀？就是能收这个酥酥的声音、脆脆的声音。
今天老爸给炖的红烧肉。我就爱吃这种肥肉香鲜的，你像这种纯瘦的我就不爱吃。这是红豆、绿豆、小米、大米乱七八糟的豆熬的汤，都是我妈种的豆。
吃完饭就开始回家了。熬水煎饺，2瓶小麻团，还有一个杂粮包。欢迎收看经典。你喝吧。稍微跟这还有点远。好喝吗？你喝吧。欢迎收看经典。欢迎收看7点。白菜调的那个豆腐丝儿，然后韭菜鸡蛋馅饼跟奥尔良的。韭菜鸡蛋粉条的。
这个奥尔良的孩子爱吃。早餐方便。大饼、大锅菜、粉条。我最爱的五花肉。今天粉条有点多。
今天吃蒸饺，蒸笼纸9.9块400个。
面条配个把子肉，这个把子肉是用红烧燕依依家的红烧调味酱做的，他家现在发8袋，以前发6袋，多发2袋。放点辣椒，油泼辣子。饭啦，
煎好的豆腐、金针菇、尖椒。用这个人参会的麻辣复合调料一炒，它是薯酱，直接吃也行。炒菜呀、煮面条都可以，做麻婆豆腐、湿煮肉片啊啥的都可以。有点热。晾了一会儿，接着吃。